哈哈。我擺翻邊個？好心的典禮，愛人結婚了，輕的雨傘掩蓋雲耀，花風一樣俏。今天以後，情如逝水，輕與神歡笑。Echo 不夠。一切難料，雖有舊情美夢。人是假了，情若煙消，我祝福他一世歡笑。尖聲太多，不要，盡量不要尖聲。心的典禮，愛人結婚了，他的眼睛幾次望我，隱約住淚了，他亦有淚，無用自負。往事不要想了，音樂會大過我的聲音，然後音樂小一點。可以了，完美。耶 ，MG 我到了，等你來了。這邊很多店啊，很多東西買，你的 cash 準備多一點。還要唱嗎？還要唱，來多一首，來，小雨空。要不要来一首，老板？我有天籁 K 歌了，你可以唱。不会啊。來，唱。No, I give it. 对了，我们唱。My set still not okay 啦。Yeah, I doing the setup for it. I get someone to do the research for you. Next few days, saya. 不要紧咯，哈。哎，我们来测试一下天籁 K 歌。This the one, you know what? I hook on to your soundbar. Every time I go in, move one, pop, pop, 也瞎了啊。看有没有人点歌。这里的 follower。这个 handphone 啊。No, they're streaming, doing the. No, this one handphone 啊。Yeah. Can do the live Facebook live 呀。太多歌了，每天人家用我的手机点唱，哦，也live TV OK 啦30出头。30出头。Most important, all the other movie karaoke 哇，music 很大声啊！music
小声麦可以麦更大，最小，太大了。今年我30出头，就是没有女朋友，看着别人手牵手，心里感觉酸溜溜。尤其是到了晚上，我一个人更难受，眼泪不停地往下流啊，只好抱着花枕头。0473对吗？啊，我们在0473啊。Andy， 等一下你来找我0473。不爱你，可惜你妈不同意。他说我没啥出息呀，不让我俩在一起。男人要顶天立地，努力奋斗要争气。那片纪念荣归故里呀，一定会来把你娶。30出头，就是没有女朋友，看着别人手牵手啊，心里感觉酸溜溜。尤其是到了晚上，我一个人更难受，眼泪不停地往下流啊，只好抱着花枕头。不是我不爱你，可惜你我不同意。他说我没啥出息呀，不让我俩在一起。男人要顶天立地，努力奋斗要争气。那片纪念荣归故里呀，一定会来把你娶。妹妹等我别心急呀，哥哥永远只爱你。啊，老板在做生意，我们暂时停一下。福建话，什么歌？你现在要点歌吗？我帮你。你来一首哪个？来，我给你 try， 你唱一首。你过边来，我叫你第二首。我也要叫茶。好了 ，copy all 搞 ，copy all 搞，谢谢。哇，这次来老板请喝 copy all 了。反正我也要叫一样。好了，对，谢谢。那等一下，我最近歌，第二搞，copy all 搞。福建歌。哦，You want Pro S? They call it Pro S. They want 2 plus 32 dual Wi-Fi, 5G Wi-Fi. Big way. Actually, I sold one last week. I hand carry one for somebody else one. Actually, about 230. 所以你 still need to download 他们嘅呢個 copy all 搞，第二搞，呢個第。那會我幫你 sell 呢個木嘢啦，冇 app 嘅，你得嘅。都係好。都用天的回照，前輩來低要潮，別再回頭我做回，為怎樣你一個，偏偏為我一個。为怎樣發生是你一個，斷天愛離開，為何你甲我？
手，不会动，不敢动，不哪一个是 echo， 好像没有 echo 这样，现在。高雄饮了一杯酒，千杯嘛袂解忧愁。明知唔通搁做伙，为怎样你一个偏偏为我痴迷？为怎样我较想也是你一个？为着环境爱离开，为何你甲我饮了千杯啊？饮了千杯袂解酒。没有人扣的，怪怪的。马上被人扣啊，怪怪的。来，怎么开那里？哦，OK， 好一点点了，现在啊，刚才完全没有啊。Come on English. You want to sing English song? No. Beautiful Sunday. 偏偏为我痴迷，为怎样我较想是你一个？为着环境爱离开，为何你甲我饮了千杯啊？饮了千杯袂解酒。Collective sales also now they can do all online. Oh, Sydney Square. 谢谢。I don't know which one. Third Square 对不？对吧？那个来了，来一首了，你来唱。老板，你要不要来唱一首？来了。不要，开始。安哥给我订了这一台。安哥，你订了这台啊？哇，你家里是住哪里？你住什么屋子的？这台嘞，你住 condo 啦？它是 bungalow house。等一下要访问一下安哥了，要问一下。安哥，你是住什么屋子的？你们这么大台，这台多少钱？980。980而已啊！哇，这么大台嘞！你看点播机嘞，哇！等一下，给人家看一下。这架点播机哦，哇，可以放在地上，还可以加高的，对吗？它有一个脚啊，可以移高移低的。980，便宜嘞。里面要有 internet 的不用了哈。哦，很好。这边很多东西卖了，看给大家看一下。哇，哇，这边也是哦，这壁你看，哇 ，accessory 的东西那么多 ，handphone 的，哈，smart watch， 它就是0473一样门牌哦，一样门牌的，对，很多东西卖。我们来。老板讲我要的新货 on the way 要到了，对不对？老板 on the way 呢？要 on the way 要到了。但是你的是要小台的是吗？不要紧啊，这样紧很好用啊，大台就大台。你有没有卖啊？我自己有这样卖的啊。啊，要有卖的嘛才可以玩。
我 DNS 6K 啦。新人啊，哦，新人啊，带新人啊，哇， 3杯是吧？三杯。你现在要不要点吧？啊？Kopi O 搞，Kopi O 搞是谁啊？那又搞。哦，谢谢你，谢谢，Thank you very much。你多少斤啊？快点水了。直播，没有包了，对。我是第4个。啊。当我想起你的时候，心里好难过。为什么不说一句话，默默离开我？请你告诉我哪里错，是你任性丢下我。告诉我，告诉我，不要让我难过。要不要唱一首，老板？要不要来唱一首来？你呢就唱廣府咯，得唔得？廣府噶啦，廣府噶啦。好啊，唔識唱，唔識唱。啊，出来嘞。可以啊。有一个很会唱，答应我嘞，不要太多出来嘞。老板年唱那个。对对对。看看有没有在管理这边的。哦。工作时间没有。好。可以啦，我咖啡让他这个。暂停了我们的，我们的 NG 你在哪里？那老板玻璃来求掉了。这是哪里啊？这里是 Sim Square。我们在0473 4楼4楼。今晚我们去牛车水花园唱歌啊，你们要下来啊。牛车水天桥花园，我们6点半到9点，暂停先，拜拜。